没有，因为免费的话，它没有那个免费的网域，它没有提供 mail 的那个元件给你，你必须要去使用付费的才会有 mail 的元件给你。对，它不可能这么好，又有这个又有那个。通常你主机通常要买就是要买有含那个信件寄发的那种功能。你有录了吗？有哈，好。那我们你就是必须要到欧付宝那里哈。看一下这边打上欧付宝。这里啊，你必须去跟他注册，这样了解吗？你必须去跟他注册。那你看他注册呢，他是必须要收一点费用的啦哈。那你看他的，这里哈，如果说你的是信用卡的话，如果说你的账号是用信用卡的话，它可能是好像一笔是收1%还是几%，你们要去问啊，这样了解吗？这里哈，做网络购物收款，信用卡的话是2.75然后欧付宝账户是1%ATM 的话这边超商代码是1笔26块，所以就是还要把它加上去，就是你的产品要再加上去你的那个这个，比如说超商代码，你一笔就是26块，这样了解吗？你就说你想要绑这个的话，你就要去详细的跟他问一下。那绑定之后，你就可以像这个样子，比如说比如说我帮客户架的一个这样的网站，好，那我加入购物车之后，前往结账，这里就会有一个叫做欧付宝，这样了解吗？那你只要点进来，他就跟你讲说你是用信用卡还是网络 ATM 还是超商代码，这样了解，那就可以下单了。那这个就是你必须要去注册这一家，然后他就会给你一个凭证，那你就把这个凭证装在你的 WordPress 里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了解了哈。那这个是额外跟你提的。另外也有叫做FB 的登录像我们刚才是不是有输入这么多一大串的账号密码？那我不用，我想要用 FB 登录就好了。那你可以看我这个比如说我想要 FB 登录，登录，这里就出现一个 FB， 那我只要点进来，他就跟你讲说你用你的这个名字来做登录，你就不用填这么多的账号密码了。那这个呢是必须去挂 Google 的 FB 的。你必须去挂上你的 FB 的 API 这个会比较难，所以我就没有在这边带到。如果说你有兴趣，你可以私底下来问我这我会跟你讲，因为这个比较困难一点好，那这是额外的跟你们讲说这个要怎么做，可以怎么做。那另外呢，你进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说，如果说你有卖出产品的话，但是你的产品又没有寄信给你，你可以从哪边知道？你可以进入到你的后台，这边会有一个叫做 WooCommerce， 一个订单。你可以点一下订单，那你就知道说谁跟你买了，这样了解吗？那你可以编辑它，比如说，这是从什么订购什么日起处理中，你可以选择完成。如果说你这一笔处理完，你可以选择完成。那如果说他不爽退费了，你可以选择已退费，或是说取消待处理，那他就会通知他说这一笔账单是处理中。
或是已完成，或是等待付款中，这些你都可以知道。那这里呢，你可以跟他讲说，就是从这里，让对方也可以收得到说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动作那这里呢，你也可以知道说他的付款方式，比如说他买2个就1080，单一费率就是80块，这样了解吗？就这样子那优惠券是什么？优惠券就很好用啦。优惠券就是说，比如说我跟你买东西，我第一次跟你买东西好的话，你要不要提供我优惠券？我第一次让你买东西，我每一项产品都折你100块。你买任何一项产品，你只要输入优惠券都可以折你100，这样好不好？很好，让人家想愿意购买。所以在优惠券这边点一下，你可以新增优惠券。那你优惠券呢？你可以选择好折扣类型呢，你选择产品折扣，这样懂吗？折扣多少钱？100，这样了解。优惠券到什么时候？比如说我给你一个期限，我到2月底，你只要在上面跟我买东西，我都让你折扣100元。那使用限制呢？最低消费有没有最低消费？如果说你有最低消费，给他最低消费，比如说消费吧1000，你再折100，不是说你都不需要给他最低消费，无最低消费，无最高限制，那他就是一次就折100。那单独使用，这2个呢可以不用那使用上限，每张使用优惠券呢1次，这样了解吗？1次。好，那我现在试看看那每个使用者上限呢，你也给他1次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我们来发表看看。优惠券设定好了你看一下我们就来新增优惠券，这样懂吗？新增一下优惠券。这里刚才不好意思，这里优惠券编号要打。优惠券编号要打。编号呢，你就可以选择你用乱数产生器比如说你要产生几组，50组，密码4个位元，数字加英文就好了。产出，就这里有没有？就这一个勾起来。好。分析。好的话呢，你看，当我输入我这边购买的时候，我只要输这个优惠券。使用优惠券，他就帮我折多少？200那因为我是针对产品，我买2样，那你也可以针对购物车，针对购物车，那我就重新整，就删掉。这输入一下优惠券，结账。有没有？他就跟你讲说多少，扣100。那我2样好了。一样就是扣100，这样了解吗？这样有看到吗？就是扣100。所以这个就是优惠券，那你们就可以用导购的方式上次不是有教你们用 Lite， 那 Lite 你们就可以请他说加入我的 Lite， 给你优惠券折扣100元或折扣300元。那限期时间在什么时候使用？
月底使用前使用完，现在了解吗？那你就可以将它引导到你的购物网站上面，然后直接输入序号，你给它序号，然后直接就可以上面去使用购物那个优惠券。那也可以在你的产品上面去做购买的动作，现在了解吗？那第一个你可以留住会员，第二个你可以用导购的方式吸引他到你网站去做购买。第三个你也可以让你的网站比较有人气跟活络，这样了解吗？你试看看。